这里不是桂林，也不是江南，却神奇地将秀美湖水和喀斯特峰丛合二为一。连绵仙山围绕出一汪碧海灵泉，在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里，它叫做碧海苍灵，是东华帝君的出生之地，灵泽深厚。现在它被称为普者黑天鹅湖，目前可以免费参观。沿着环湖步道漫步，观山水，赏残荷，在岸边不远处的小舟上玩耍。走过长长的木板桥，那是昨日乘船经过的路径。回去的途中偶遇一场激烈的水仗。在路上第96天，一路向西，下一站见。